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透蓝，台语安尼写透蓝，华语的掺杂混合，台语讲透蓝。杂菜面就是甲各种无共款，尤其是家己爱食食物，透蓝做伙煮，真有滋味。无怪有遐尼侪人爱食。菜市啊，就是各种无共的味、无共的声，烧透蓝，所以热力滚滚。透蓝嘛会当讲掺蓝，有一句俗语：粗糠换粗糠，拍切换拍切，就是两种事物袂当掺蓝做伙讲。透蓝嘛会当讲单一字掺，或者是蓝，或者是透。食酒人有着要啉酒会起磅，人气氛，啉酒拢会透蓝。讲这就是乌油透汽油，就是红酒蓝、高酒蓝秘鲁。啊，这鼎汤白正无味，阿母一定是袂记得掺盐咯。伫台湾，江泉蓝已经真普遍，世界拢听会到。就是闽南语的漳州腔甲泉州腔两种口音掺杂使用。啊，那蓝散是随便胡乱来，你实在真蓝散。家时代应喙应字，无大无小，蓝薯乱来胡搞瞎搞。俗语讲，饭会使蓝薯食，话袂使蓝薯讲。今仔日的台语字透蓝，实在真趣味。